即马中国拢伫咧抵制日本，即日本歌手哈马萨奇阿尤米29伫咧上海办演唱会，伫咧演出的前一天呢，祝福中国雄雄来取消。不过伊共款选择伫咧无半个观众的情形之下照常演出，也让中国做法也引起外界批评。高雄市长陈其迈今日趁机会来公开表示，欢迎来高雄开演唱会。 日本歌手哈马萨奇阿尤米原定伫11月29要伫中国上海举行演唱会，就万张的门票早就卖了了啊！毋过，煞伫咧演唱会前一天，互中国政府施加压力，被逼取消演唱会。 后来，哈马萨奇阿尤米完全无受影响，照常开演唱会。就算台卡一个人就无，伊也真专业、真骨力咧唱。对第一条唱甲安可，演唱会结束，哈马萨奇阿尤米也伫咧社群发表伊的心声，讲家己虽然面对14000个空空的座位，毋过却感受到世界各地歌迷疼惜，这是一项难忘的演唱会。台湾网友随老话表达支持，讲台湾真欢迎伊来。 我相信台湾有很多滨崎步的粉丝，对，所以欢迎来台湾。我觉得中国的歌迷也应该会非常的期待，但是因为可能是一些政治因素，就没有办法，大家没有办法参与。我觉得这个就是三方皆输的一个状况。最近真侪韩团拢来到高雄开演唱会，规个社区是闹热滚滚。高雄市长陈其迈也真热情欢迎哈马萨奇阿尤米来高雄开演唱会，伊也认为讲艺术无应该受到政治的干扰。 我是个人超喜欢滨崎步的啦，演唱会艺术文化不应该受到政治的干预，能够让他们能够自由的表现，当然才会有更蓬勃的这个演唱会。面对中国的打压，哈马萨奇阿尤米也无咧客气，后续也伫咧社群连续转发几十篇台湾的新闻。有网友看到也笑讲，即届中国真正是甲哈马萨奇阿尤米气到啊，也互全世界看到中国无站无杂偌无礼。记者陈阿轩林旭凯台北报道。